坐来，来你来坐来，小姨俩坐来，来，来，看啊，来。俩小姨坐了，打滑了，这小麦打滑。大家好啊，给大家看一下咱们这个攀爬车啊，搭配这个场景来使用的。这个车头有个计时显示啊，这边是一个电量显示，这它的遥控器，咱们打开1号遥控器好，这是车子已经通电了，看这灯光已经亮了啊。咱们再拿出它的遥控器，打开开关，这样的话咱们就可以操控了，看到没有？这样你就可以，咱们再看看它爬一个这小坡，看到没有？姿态非常好。